医师，睡眠呼吸中止症是什么？很简单啦，你在睡觉的时候会打呼，是你的亲朋好友说你好像打呼打到一半，好像就没有在呼吸了。每天早上起来都觉得很疲劳，或者是说你会睡觉睡到一半，常常在没有做噩梦的状况下忽然醒过来，说起来要用力呼吸2下才可以再继续睡得着。我们就要怀疑你是不是真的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。那我好像有怎么办？所以我们可以在家里自己做居家检查，看你自己是不是白天很容易想睡觉啊，或者是说睡到一半啊，会忽然醒过来，好像早上起来会觉得很没精神，容易腰酸背痛。当然，你可以上网，现在上网很方便，你用关键字找呼吸中止检测，就可以找到许多检测的方法，其中有一个叫做 Stop Band， 你可以下载回来看。要确认是不是有的话，最好就是直接去睡眠中心去检测。那如果假如说不太想到医院去度过那1夜或2夜，觉得很麻烦，光复中医诊所呢，我们也有针对睡眠呼吸中止做专门的诊查。张医师在这方面呢有一个独到的方法，我们可以来观察说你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。另外，我们诊所进的这台血压机，它是可以测量靠近你的心脏的血压的。因为我们睡眠呼吸中止呢，会造成我们的血压会有波动。刚才提到这么多，你怀疑自己有这样子的睡眠呼吸中止状况的话，可以来我们光复中医诊所，由张医师为你做诊查。